天黑了，驴来了。你可能听说过杀人碰尸案，但你肯定想不到今天的这位狠人，在将尸体大卸八块之后，居然还在其中加入了五香、八角、桂皮等辛辣调味料。再次提醒，喜欢跟人切磋108章工程的小伙伴们要注意了。欢迎收看深夜大型纪实类案件之富裕少妇惨遭杀害碰尸三天案，时间2012年11月21日当天，地点湖南株洲市荷塘区，警方接到报案，报案人称他的妻子刘英已经失踪了整整两天，怎么也联系不上。接警后，警方迅速开始调查，因为失踪时间还不到48个小时，也没有任何的绑架勒索信息，警方暂时将案件定性为普通的人口失踪案，猜测刘英有可能是自己离开的。在警方走访了刘英身边熟识的朋友以及对刘英家人进行仔细询问后，却发现没有一个人知道刘英的去向。感觉到事情不妙的办案民警又找来报案人，询问他妻子在失踪当天有没有什么异常情况。报案人称19号当天，自己曾多次给妻子刘英打过电话，但是电话一直没有人接，后来还莫名其妙的关机了。于是他打遍了所有亲戚朋友的电话，询问他们知不知道妻子的下落，可他们都说没见过刘英氏。而且最诡异的是，妻子的姐夫在19号晚上突然收到刘英发来的一条短信，大致的内容是：我有事出去一会，很快回来写给姐姐。但这个号码半年之前就已由刘英的姐姐转给姐夫在用，而刘英也是知道这一情况。为什么他给姐夫发信息却像是在同姐姐说话？难道是发错人了？并且刘英近年来生活安逸，感情稳定，根本不太可能有事需要他离开家去办。另外，报案人曾打过很多电话给妻子，却一直没有收到回电。如果他有空给姐姐发信息，那肯定已经看到了丈夫的来电，为什么连给丈夫回个电话的时间都没有呢？报案人还说，当晚刘英的车子一直停在桂花路上，按照刘英的习惯，他平时一定会把车子开回家的，不可能将车留在那么远的地方自己再走回家。种种反常的迹象让所有人都感觉这起案件并不简单。警方加大了搜查力度，开始利用路边监控进行逐一排查，最终确定了刘英最后出现的地方是荷塘区的红旗广场。在红旗广场，刘英是和两名男子见面后一同离开的。从监控录像上看，刘英和两名男子应该是认识的。警方采集了那两名男子的照片，在刘英身边朋友中进行询问调查。没过多久，就有人认出相片中的其中一人，此人曾是同刘英经常一起讨论108章工程的工友李晓。在获得了李晓的身份信息后，警方立即制定了周密的抓捕计划。他跑，他追，他屎尿一堆，很快便在李晓的住处抓获了他。刚开始的李晓还略显坚强，但在警方的大计恢复术下，他爽了，他舒服了，他招了，也供认了与其一起作案的共犯刘月高。那么为什么昔日工友会对刘英痛下杀手呢？猪油拌酱油，我来给你说缘由。原来受害人刘英与丈夫在株洲某地经营水产生意多年，为人大方豪爽，不计较小钱。认识刘英的人都说他人缘好，回头客多，鱼店生意一直不错。可刘英平日有两大喜好，一是喜欢穿金戴银，全身上下都是金器；二是喜欢打牌，麻友众多，他一般上午做生意，下午打麻将。因李晓经常同刘英一起打牌，刘英有钱的情况李晓全都看在眼里。李晓本身属于无收入来源人群，加上豪赌，身上的钱不够花，根本就不够花的，于是便盯上了有钱的刘英。19号那天，李小伙同刘月高两人谎称株洲市石峰区正在拆迁，有二手房购买的情况，试探刘英有没有买房意愿。见刘英不是很感兴趣之后，李晓谎称想要购买刘月高的房子，希望刘英能给提供点参考意见。刘英经不住李晓的软磨硬泡，只好答应了一同去看房。三人约在了红旗广场见面，之后一起前往荷塘区601社区。三人一同到了4栋505室，就在刘英进入房间的一瞬间，李晓和刘月高立马露出了凶相，将刘英推倒在床上，并把他的双手反绑了起来。李晓和刘月高用刀威胁刘英，逼他交出银行卡并交代出密码，但除一张银行卡上有128元钱外，其他银行卡上均没有钱。两人觉得通过银行卡弄钱无望，便用湿塑料袋封住刘英的头部，造成其窒息死亡，
为了确保人已经死透，两人还用铁锤猛击刘英的头部，而后在刘英的挎包中搜到人民币8800元、港币200元，并将刘英身上戴着的一个黄金手镯、一对黄金耳环、一根铂金项链夺下。抢到钱财后，李晓拿了4400元白便先行离开了，而刘月高则留下来处理尸体。接下来他开始了一系列丧心病狂的操作，他先是将尸体肢解，并将丢进锅中烹煮，为了掩盖气味还放上了五香、八角、桂皮等辛辣调味料。尸体烹煮了3天后，刘月高又叫来李晓，两人用塑料袋装着刘某的尸块，分两次前往3地进行抛尸，最远的抛尸地点都到了湘潭。抛尸过后，李晓和刘月高将从刘英身上抢来的黄金饰品以11500元的价格卖给新达寄卖行老板曾某，后曾某又以13380元的价格转卖给个体商贩，从中牟利1880元。经鉴定，上述物品值18530.55元，最终被警方追缴回来。当律师去看守所会见刘月高之前，其实律师的心情是很忐忑的，因为他刚刚从业就要面对这样残忍的杀人凶手，实在有点忐忑。律师心想，刘月高犯下这样的重罪，他心里也应该知道他所要受的刑罚，关在看守所也很长时间了，他应该也会认识到自己的错误并悔恨不已吧。可见了刘月高之后，律师便被现实打了响亮的一巴掌，他实在是太年轻太天真。刘月高在他面前一脸平淡，一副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的态度，而且整个人看上去十分的冷血，完全不像一般的犯罪嫌疑人。刘月高的冷漠不禁让律师打了个寒战。刑事案件一般和犯罪嫌疑人见面的时候，首先需要获得他的信任，他才会同意跟你沟通，通俗点来说就是上去套近乎。不过这一套在刘月高身上似乎完全行不通，他倒不是拒绝沟通，而是在单方面的讲述，就好像事情与他无关，而他只是在说一个故事一样。整个聊天夫人过程让律师很不舒服，但还是了解了一点信息。刘48岁，是家里的长子，他还有两个弟弟。早年他在601厂下属的企业当工人，可是在厂子上班2点1线的生活太过枯燥，后来他就辞了职，因为也没什么正经营生，就开始赌博打牌，十赌九输，本来身上就没什么钱，输了之后连吃饭都成问题。于是他干起了溜门撬锁的盗窃勾当。1992年3月，他在一次盗窃过程中被抓，之后被长沙县人民法院判处了有期徒刑4年。这次被判刑，刘月高的妻子再也忍受不了这样的日子，和他离了婚。出狱之后他也没长记性，本来就没有一技之长，现在又有了案底，更没有用人单位要他了。他索性自暴自弃，认识了一些狐朋狗友，开始走上了贩毒的道路。当然后来还是被抓，监狱都快成了他第二个家。这次二进宫出来之后，他认识了李晓，李晓当时也因为犯盗窃罪才刚刚刑满释放，相似的经历让两人很快混到了一起。俩人都没什么收入，经济上日渐拮据，两人认为胆大其龙骑虎，胆小其尼玛个暴鸡母，便商量着不如干一票，做大做强，创造辉煌。于是两人将目标锁定在了刘英身上。案发地点的荷塘区601小区4栋505，其实就是刘月高的房子，他本来不是住在这里的，坐牢的时候他老家拆迁，出来后他跟别人换了一套房子，自己搬来了这里。他父母和弟弟们都住在附近的钻石新村，他这些年干的这些破事导致家里人也不太待见他，平时他就一个人独来独往，也很少跟邻居们打交道。律师问刘月高，你后悔杀人吗？刘看着律师嘴角微微上扬了一下，没有说话。律师接着问，杀人后为什么一个人处理尸体？这次刘道士开口了，他满脸嫌弃地说，李晓那个怂货看人死了吓得魂都没了，我看他那个熊样子，就让他拿了一半的钱先把他打发走了。律师从刘的表情上来看，他应该是根本没觉得他有做错什么。律师继续问关于分尸和主尸的原因，刘月高回答得很痛快。李晓走后，刘月高把尸体拖到了卫生间，先是把血顺着下水道放干净，然后拿出事先准备好的斧子和砍刀将尸体大卸八块，本打算直接将尸体打包扔掉，可是尸块上血水太多，不好运输，也很容易留下痕迹。于是他一不做二不休，拿出家里的高压锅将尸块扔了进去，加水就在煤气上煮了起来，锅子不大，只能分批次烹煮，而且血腥味太重，
为了掩盖气味，他把家里能找到调味品，不管是花椒大料还是桂皮八角，一股脑全都扔进了锅里。尸块太多，整整煮了三天才全部处理完毕，有部分尸块被他切碎冲进了下水道里。说完这些，刘月高脸上的表情依然显得很轻松，仿佛只是在说一个故事一般。2013年7月23日，株洲市中级人民法院开庭公审此案。不久后，法院终审判决两名被告人李晓、刘月高死刑立即执行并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看到这里，驴叔想说，有些人渣也许根本不配存活在这个美好的世界上，正告大家请勿有歹念，不然最终的结果都将是一颗昂贵的花生米。